大家好，我是圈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每年一到进入了春季，很多人都会不幸中招，不停的感冒、咳嗽、流鼻涕，看似只是小病，很多人都不在意，感觉忍一忍就过去了，但是最后却还是花上了一笔医药费，为自己的行为买单，最终受折磨的还是自己的身体。而不仅仅只是身体，由咳嗽带来的一系列衍生问题，还给我们的心灵带来了很多的折磨，比如夜晚呼吸困难，导致自己难以入睡，经常到半夜3更还没有睡着，第二天还要顶着一双熊猫眼去上班，这样的情况已经是屡见不鲜，诸如此类的问题增加了我们的心理负担。今天就给大家介绍这一种食疗方，可以治愈咳嗽的食疗茶饮，而且喝完之后喉咙立马就很舒服，咳嗽当晚就止住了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几个金桔，金桔是一种很常见的水果，具有丰富的营养价值和药用价值。金桔的好处多种多样，广泛应用于中医药和食疗中。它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金桔具有促进消化的作用，金桔肉质酸甜口渴，含有一定量的有机酸和维生素 C，可以刺激肠胃蠕动，促进食欲，加速食物的消化吸收。因此在进食油腻或者过饱之后，吃一颗金桔可以帮助消化，缓解消化不良的症状。第二，金桔具有抗氧化的作用，金桔富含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 和多种抗氧化物质，可以中和体内的自由基，减少氧化反应的损害。长期食用金桔可以帮助延缓衰老过程，提升皮肤的弹性和光泽，令人容颜焕发。第三，金桔还有解暑生津的作用，夏季炎热，人们常常感到燥热难耐，金桔酸甜口渴和清新香气可以带来一股凉爽的感觉，有效解渴。金桔中的多种有机酸和微量元素可以促进口腔分泌，增加唾液量，缓解口干舌燥的不适感。第四，金桔还具有抗菌和抗炎的作用，金桔中含有丰富的类黄酮化合物和天然抗生素，具有一定的抗菌和抗炎能力。金桔的果皮中还含有挥发油，能够预防感染和促进伤口的修复，因此金桔常作用于中药材，被辅助感冒、咳嗽、喉咙痛、口腔溃疡。金桔洗干净，切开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几片甘草。甘草是一种广泛使用的中药材，对我们的身体具有多种好处。它不仅是传统中药方剂中常见的药材，还广泛应用于食品、化妆品。它的具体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消炎利咽，甘草还可以缓解喉咙疼痛和咽喉干燥等症状。它可以通过减轻炎症、清除痰液、抑制细菌感染等方式来起作用，因此被广泛应用于辅助口腔、咽喉等部位的疾病。第二，抗炎的作用，甘草中含有的甘草酸和甘草素，这些成分具有明显的抗炎的作用，可以减轻炎症反应，因此广泛应用于各种炎症性疾病，比如胃炎、肝炎。它还可以缓解喉咙炎和咳嗽等症状。第三，增强免疫力，甘草可以提高机体的免疫力，增强机体抵抗力，对于一些虚弱的人来说特别有作用，这是因为甘草中含有多种有助于免疫系统的成分。第四，抗过敏，甘草具有祛痰、抗过敏、消肿的作用，因此被广泛应用于辅助哮喘、过敏性鼻炎等症状。甘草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苹果。苹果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可以保护心脏，苹果里面的纤维果加抗氧化剂可以降低体内的有害胆固醇，提高有益胆固醇含量，所以一天吃1-2个苹果不容易患心脏病。苹果富含抗氧化物质和纤维素，可以降低胆固醇水平，减轻动脉硬化的风险，进而保护心脏健康。第二，健胃消食，苹果中的果胶可以促进肠道蠕动，缓解消化不良和便秘等胃肠问题。
第三，预防癌症。苹果中的多酚类化合物具有抗氧化和抗炎的作用，可以抑制癌细胞的生长和扩散。尤其是苹果皮富含类黄酮，可以预防结肠癌和乳腺癌。第四，促进免疫力。苹果中的维生素 C 和抗氧化物质有助于增强免疫系统，提高身体抵抗力。第五，可以平衡血糖。苹果中的纤维素可以降低血糖上升的速度，有助于稳定血糖水平。第六，改善肠道菌群。苹果中的可溶性纤维可作为益生元，促进益生肠道菌群的生长，改善肠道健康。第七，提供营养素。苹果富含维生素和矿物质，比如维生素 C、维生素 A、钾等，有助于满足身体对这些营养素的需求。苹果清洗干净，把它切成苹果粒，切好的苹果粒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罗汉果。罗汉果具有清热解毒的作用，在中医理论中，罗汉果被认为有一定的毒性，但同时也具有极强的解毒能力，可以清除体内毒素，改善体内环境。第二，罗汉果具有抗菌的作用，可以抑制多种病原微生物的生长繁殖，对于感染病症有一定的辅助效果。第三，罗汉果还有利尿通便的作用，可以增加尿液排出，促进体内废物的排出，有助于消除体内湿气，改善水肿的情况，同时还能够缓解便秘的问题，促进肠道蠕动。第四，罗汉果还具有抗氧化的作用，可以清除体内自由基，延缓细胞老化，有助于提高人体的抗病能力。第五，罗汉果还具有降低血脂和血糖的功能，对于调节血脂和血糖水平有一定的帮助。总的来说，罗汉果是具有清热解毒、润肺止咳、抗菌、利尿、通便、抗氧化、降血脂、降血糖等多种功效和作用。罗汉果洗干净之后，把它捏成小块，然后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，加入1000毫升左右纯净水，按花茶的键煮上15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煮好之后，把它倒出来杯子里，稍微晾凉就可以直接饮用。如果你也是咳嗽有痰，而且咳不停的那种，或者咳得喉咙很痛的，不妨试一下这款食疗茶饮。喝完之后可以让你立马舒服，咳嗽当晚也会停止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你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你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